嗽这个小东西啊，搭配一物，寒咳、热咳都不怕，成本呢也就几块钱，人人呢都能用得起。分不清是寒咳还是热咳的朋友，今天这个视频呢错过了，你可就亏大了。如果你咳嗽的时候啊，你咳的是白痰，同时还伴有鼻塞、流鼻涕，那么这多半呢是外感风寒导致的。我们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切片一起煮水喝，能够祛风散寒、化痰止渴，适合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症状。如果你的喉咙总是干痒、干咳少痰，甚至有时候还没有痰，那么这种情况下多半是燥咳。我们可以用一小段的白萝卜切片煮水，然后加1勺的蜂蜜，蜂蜜可以润燥止渴。这个搭配适用于肺虚燥咳、咽干少痰的朋友，你们都知道了吗？